咳嗽本身并不是一种疾病，而是人体一种常见的症状。咳嗽呢是人体保护性的一种反射，通过咳嗽可以将呼吸道内的分泌物和从外界进入呼吸道的异物呢排出体外。如果是感冒或者是新冠引起的呼吸道感染导致的咳嗽，同时伴有呼吸急促、胸痛、尿黄、便干等痰热内阻等症状，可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莲花清咳片进行治疗。该药物清肺泻热、化痰止咳，对于支气管以及咽喉部的气道黏膜还具有保护作用，可以减轻气道黏膜下的水肿。服用当天就能明显缓解症状。有些心功能不全，尤其是急性心衰的患者，会出现夜间阵发性的呼吸困难，而且会伴有咳嗽。这是由于心衰引发了肺淤血、肺水肿，导致支气管黏膜的水肿，气道分泌物增多，气道通气功能出现了障碍，进而引起了心源性的咳嗽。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如果久咳不愈，特别是出现了夜间咳嗽，需要提高警惕，必要时要及时进行就医。胃食管出现了反流的时候，胃酸和胃内的食物反流入食管，会刺激咽喉引起咳嗽。症状多表现为干咳、无咳痰，多发生在餐后、进食的时候，或者是体位变换的时候，偶尔会出现剧烈的咳嗽。咳嗽患者切勿自行用药，以免拖延治疗，应及时到正规医院进行诊治。